就只能用网络上的知名度这样子。好，你找树文老师，这里，那你就会连到我们家的部落格。好，那你进到这边之后呢，因为其实我今天要讲的内容，我通通都已经放在网站上，那也有很系统的整理起来。所以你找到我的左手边哈，在左手边这里有没有整理的这个资料？你看这里有没有 3D 设计跟你想的不一样？如果你的没有看到，是因为你的有怎么样？就是那个收起来了，在左上角这里，有没有看到左上角有三条线？你点下去是不是也会打开？好，所以如果万一你没有看到的话，你可以把那个三条线打开，然后呢，这里有没有看到这个网站？好，点下去。哎，因为世界地球日快到了啦，所以我旁边有地球，有爱心，有没有？这样比较花俏一点，好。好，那你进来了之后呢？其实我在首页这边，好，像各位，如果你回去，哎，你要找到我们的软体，其实你在首页往下走，我这边已经先有介绍一下这个使用 3D。那其实真的，它就是我目前用过最简单的 3D 设计软体。各位，你们是大人班，对不对？我寒暑假都开儿童班，熊 J，所以你有没有到底学不会？没有嘛，对不对？好、哦，真的真的，而且因为这个软体是 open source 就开源的，那平常大家都只有化妆品才用法国的嘛，这里能配法国，而且我跟你讲，这个软体也成为就是法国警方，就是或者是那个交通单位有没有？他们比如交通事故啊，或那个案发现场的一个标准工具哦，啊，它就很方便，就拉一拉就有了。所以它有一个外挂程式，就是有那个案发现场啊，你要被凶刀就有凶刀，要发廊就有发廊，要那个内衣裤也有内衣裤，还 啊、有血迹哈、哦，所以你有需要的，它那里有。哎，啊，还有那个链子啊，哦，一些手枪啊、子弹啊，掉在哪里？然后我们案发现场不是如果有掉子弹，不是要有第一颗、二、三、四，有没有？第一发、第二发、第三发子弹在哪里？那个也有外挂程式，你知道吗？所以还蛮好玩的哈，哦，所以它有很多外挂，蛮有意思的。那如果各位曾经学过那个 3D 软体，你会发现说，事实上虽然现在 3D 看起来变简单了，但是你真正要去学习的时候，你还是要花很多时间。像我以前就是学 3D Max 嘛，那 Maya 有用过一点点，啊，其他的 3D 比较少。我在学校可能我们用 Photoshop 里面其实也有 3D，但是你会发现其实所有 3D 概念都一样啊，现在只大概就是界面还有软体的使用度。那你用这套软体，我可以跟你保证，你不会 3D，因为在这套软体里面，3D 是不小心产生的。你只要会 2D 就好，他真正在做都在 2D，所以我就跟你讲，没有道理你不会。好，那第二个就是说，因为我们现在各位比较幸福，以前我们学 3D 的时候是，你不会所谓的那个建模，就是做模型，那么你后面大概就什么都没有。为什么？因为没有模型，你要打灯光，你要打什么？你要做材质，你要做什么？是不是都没有意义？但是这个软体它把这些东西都变简单了，也就是说呢，好像我们以前在玩扮家家酒一样，各位你在玩扮家家酒的时候，有没有自己去做碗，然后自己去做那个那些家具什么都没有，是不是人家都帮你准备好了？啊，你只要摆进来，啊，我们来烤肉，啊就把烤肉盘拿出来，有没有？烤肉架拿出来，它里面就已经有很多模型，所以为什么我要特别准备一个叫免安装加强版？事实上，官方本来就有免安装版，也就是说，你可以安装，也可以免安装。当然，Mac 比较特殊了哈，因为 Mac 以前也有免安装版，可是后来好像不知道是十点几更新之后，它就是不能用免安装版了。不然的话，其实我是都蛮鼓励用免安装版。为什么？不喜欢丢掉就好了。你应该知道，我们安装软体，给给 gam gam，一定会有一些东西，是不是留在系统的资料夹里面，那你用的越久就那个嘛，那你不喜欢你删除就很干净。好，那所以这个是我先针对这个软体做一个介绍。
那么你往下走呢？往下走，其实我们这个软体的好用，还要感谢一个人，就是帮我们做中文化的这个李设计师，因为他本身就是室内设计师。使用 3D， 它原本的就是主要用途是用在室内设计，没有错了。好，但是其实它可以用在哪里？户外的设计，比如说庭院啊，甚至你可以坐在，像我在学校，我就请让同学做什么展场设计。哎，因为像我们在屏东哈，我是四川嘛，那他们常常会有些要做展览啊、布展啊，哎，用这个做也很快啊，因为平常他们可能都是平面的、以拉吹的什么就。那有没有同学你是学过 SketchUp？ 有没有同学你有学过 SketchUp？ 哦，有有，恭喜你耶！因为 SketchUp 号称是最简单的 3D 软体，但是呢，我们这个比它更简单。可是重点是，两个是好朋友，所以你学过的不要埋没，你会的，你那边做好的直接就汇进来，相容性是最高的，这样了解？好，所以有学过最好，因为难免有时候模型不够用嘛，这时候你就学过其他真正的 3D 软体就可以帮助你。那我们的刚提到的这位中文化的李设计师，他帮我们整理了很多的，就是那个台湾地区常用的模型材质，而且最重要的是说，中文化之后，我们的搜寻是支援中文的，也就是，哎，我今天想要桌子椅子，啊，什么材质，我就直接用中文打就好了，各位不用再去网络翻译啊，木头怎么拼啊，那个材质怎么拼，有时候就是会落差。所以这是它最大好处。为什么我要特别强调说它好用？是因为我之前有上过，比如说那个有同学可能是对岸来的，那也有法国来的，那我们就发现说，因为你在台湾在地的，你要这样找，是不是中文化直接这样找比较方便？好像简体版的那个翻译作者就没有那么勤劳。你用简体字哎去找的时候，哎奇怪，怎么简体就找不到？啊，你就要用英文的再去找，哦，所以相对比较麻烦了哈。好，那么我在 Facebook 里面呢有开了一个社群，好，就是如果你有兴趣的，你也可以进到我们这个 Facebook 的社团，我自由开放的哈，你加进来，那我有一段时间我有一些新的文章，我就会贴在那边，好，那你就可以去看一看这样子哈。好，那再来就是我们这个软体，除了我们刚刚讲的 Windows 版、Mac 版。Linux 它也有，另外呢，其实它有一个非官方的 APP， 也就是说，它本身目前是没有自己的 APP， 但是因为它是开源的，所以有人把它依据这样的开源的架构做成一个 APP， 所以它也有 APP， 有没有？当然，我们不可否认，它的 APP 就是比较阳春，所谓的比较阳春，就功能是基本功能都一样，但是那些模型啊什么就相对比较少，也没有外挂。但是呢，好处是你的原始档，不管你是在云端的，对的，我补充一下，它也有云端档。但是云端版早期是用 Java 写的，应该说我们这个应用程式也是 Java， 但是各位知道最近这几年 Java 比较不行了，所以说它现在改成就是 Web 版的，好，就是线上的，但是那目前还在就是比较初期阶段，所以呢，不管你是 APP 云端版的。他们都有一个好处，你做好的我们这个不管用 Windows Mac 做好的这个专案档都可以打开，哦，所以这样你就是很多地方都可以用，哦，虽然说以功能性来讲，就是丰富性来讲，一定是 Windows 这个版本比较悠久嘛，所以它的功能性会比较多，好的，那所以说这个是跟各位稍微提一下的。那么另外呢，刚刚大家不是都有拿到我的那个免安装版或者是安装版嘛，对不对？那我这边呢有特别写一篇文章，老师可以站另外一边嘛，哦，因为那个冻掉，对嘞，哎，阿伯你阿乖，我个较细汉的，对哇，哎，还可以更小，你好狠哦，我可以不要世界地球日啊，来看这里哈，哦，这个有没有这一篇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这一篇呢，我们等一下就一起来看看，哎，你就知道说，如果你想用安装版的，但是又要更多的东西，怎么样把它改装成更好用？
你们要不要找一下这一篇？因为有时候可能在这样看的话，你们会比较不清楚。你可以同步找到这一篇，好不好？你先看一下，就是你进到我的那个3D 设计跟你不一样的首页，你往下走就会找到这一篇文章。我们要改造一定有它的原因。我现在这个打开的是免安装版，你们有很多现在是不是都安装版？来，你先看你的左手边，你有没有感觉你左手边跟我长得不一样？你的是不是资料夹的？对。那你打开看看，有没有感觉缩图好小？有没有比我的小很多吧？因为这个软体它可以在哪里？可以在 Windows XP 上执行。各位已经很少软体愿意照顾到 Windows XP， 对不对？好，所以这个其实就是它硬体要求不高了。哎，当然不可否认，就是如果你真的模型很多，然后要输出的时候，硬体是真的会有差。但是这种编辑的状态下是还好。好，所以这个是我你待会我第一个要改的，就是把它的什么列表的方式改变一下。因为你们现在这种方法你要找真的不太好找，滑过去会跟我一样，有没有一个变大的？有没有资料夹要打开？有齁。好了，我先讲这个，来你看一下，你们如果要改请到左上角有一个档案，对，有没有一个叫参数设置？好，点进去这个地方呢，就是改哪里，你们的叫做树状列表，我的叫做搜索列表，这样了解。改语系也是从这里改哦，好，改语系也是从这边。那第二个我会改的是在这里，对对对，预设是树状列表，如果你是免安装版我都已经帮你改过了。好，那第二个是我在这边这个有一个叫鸟瞰视图中选择以物件为中心，它如果是安装版没有启用，那我这里是有启用的，所以我主要就改这两个地方而已。好，就是系统本身。那你现在按下确定之后，你可以试看看看有没有跟我一样，有没有跑这个出来？有的，对不对？但是有没有感觉人生不大一样？为什么？因为我的卷轴很长。我们家的模型很多，你们有没有感觉到你们家模型少了一点点的？因为它安装版为了要方便嘛，所以说不希望说扩张太大。好，扩张太大。那我们刚刚讲的中文化作者，还有这个实用3D的法国的官方网站上，其实事实上都有整理一些所谓的那个模型库给大家用，只是呢它需要额外放进去。如果你刚有抠我这个随身碟，有没有？我不是有个资料夹吗？那里面就有一些材质跟什么，跟那个模型库。等一下要跟各位讲，好，怎么放？那你先看，当你刚刚那个改完之后，你有没有感觉上面这里多了一个叫搜寻？打打中文看看，上面那里，你可以打打中文。有没有发现你在这里打是马上就跳出来了，对不对？所以用中文也通，好不好？好，那再来就是说，如果你看完了找完了，请记得一件事情，因为我现在关键字是不是还留在上面，所以只会显示跟桌有关的，所以如果你要恢复原来的，请你把关键字删掉，它就会又全部秀出来，这样知道吗？好，这是各位在找东西的时候稍微留意一下，不然想说奇怪为什么刚刚的东西都不见了。那么它的类别跑去哪里了？变成下拉式选单，有没有发现？李佳，好，就在上面这里有一个类别，原本你是在左手边像那个档案总管一样嘛，那你现在进来类别哦，如果你要找交通的，点到是不是全部都交通的？但是要特别注意一件事情，如果你是点到这个类别，你来这里找一个桌子的桌，请问会找到吗？没有，为什么？因为它只找交通里面的桌，这样了解？好，所以如果你要找资料，我会建议你就换到全部，
不然你会发现奇怪，我刚刚找为什么有，但是现在又没有，就是因为你有换了不同的类别。安内 ，OK， 好，第一个主要的主程式设定就在这边不一样。好，那秒看中心那个，我们等一下会跟各位做解释，你就会比较清楚，你开始用就会比较清楚。好，这是第一个，再来我往下看哦，往下看。来，有没有？我刚部落格上我有写嘛？好。所以你知道其实今天是不用来上课的吧，我刚刚就跟你讲，我要讲的通通在网络上都有，而且网络上讲的比我今天讲的还会更多。拍谁哦，我儿童班上五天，你跟他上一天而已。所以这样不公平嘛，所以我要放你平定。那如果你觉得用，你觉得就是用这样不公平，没有关系，老师上面有放研习教学影片好吗？看你要看哪一场的嘛，有时速长的，有时速短的，啊，你可以看，看你要看多少场哈。我们那个有开放现场，不用报名就可以看的。OK， 好，那我继续往下，刚刚这个解决了，好，再来就是刚刚呢，是给大家扣了这些东西，对不对？里面呢，你也可以从我的这个上面，那它会开启我的云端硬碟。好，就让你下载，有没有发现模型库522 MB 很大，好，就这个比较大。那材质库因为是图片，所以档案就相对比较小。好，所以你看，刚刚我把它放到这里来了，这里有一个，我看一下，哎，好，我放错了，我换一个。好，刚刚我们在这里有这个资料夹。各位没关系，我都会尽量放大一点的哈。好，这个是主程式，这没问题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有没有看到材质 ？Furniture 就是这个，所以刚刚你看到这个有没有500多？那各位呢？你只要按右键解压缩就好了。好，按右键把它解压缩至此，我帮你把那个资料夹留下来，留下来哈。所以我拿到我的桌面上这里。看一下，那我在这边我就按右键解压缩至此就好了，因为我的里面有包含这个资料夹。好，当然你要放在一个资料夹里面，我也不反对啦。那你把这个一样按右键解压缩至此，有没有一样我包含一个资料夹？因为我觉得我这个解压缩软体还不错了，都可以先预览，这样比较不会踩到地雷嘛，哈。所以我就解压缩到至此。OK， 那你先看一下材质 texture， 你看我把它打开，有没有看到里面有一堆，有没有一堆档案 ？SH3T T 就是 texture 的意思。好，那你要怎么用？各位，抖抖两下就好，因为我的不是安装版，你都如果是安装版，你就抖抖两下就好了。但是呢，麻烦你要抖抖很多下，每一个就点两下，它就会把你的材质抠到你的安装目录里面去，这样会了吗？好，这是材质，按模型呢一样，在这里有一个叫 furniture 就材质，有没有叫做 SH3F，F 就是 furniture 家具的意思啊，一样抖抖两下，啊，你认真一点，有好多要抖抖的。那经过这样子之后，各位，你的 3D， 请你把它怎么样，重新打开，你就会发现，你们家多了很多的模型进来了，而且类别已经不再是只有刚刚的1到12，会多很多，有没有？下面有多很多，还有很多是没有数字的。你认真一点，先把这个工作完成。它可能一个点哦。哎，对对对对对，目前，因为这个并没有打包成一个所谓的那个完整的模型库，所以就是一个一个来。但是你只要抖抖就好。给你扣个档案。直接给你比较快。所以这样子的话呢，各位你的材质跟模型就会多很多，好吧？啊，等一下我们还有一个任务要做，就是外挂程式。有感觉累了吗？还是
你可以换手抖抖两下，妈妈没有教你说滑鼠不能换手做啊，对不对？抖抖两下用左手也很好，像我上课我都会用左手啊，因为有时候我站同学左边，有时候站同学右边啊，你总不好意思手就这样跨过去吧，这样尤其女生同学不行，我一定要用左手嘛，对不对？怎样？有没有？那你装完了之后，其实你把软体关掉再打开，你就会发现多好多。其实为什么我要特别准备比较多模型？因为这样是不是省去很多下载的麻烦？那这些呢，其实都是网络上人家收集的，有当然有几个是我自己弄的啦，好，就是我自己做的，但是大部分还是来自网络上官方的，还有我们那个李设计师的，哦，有很多人帮忙整理。这样的话呢，我们使用起来就比较方便。那还是提醒大家，如果未来你是要做商业用途的，可能你还是要注意一下版权哦。好，因为很多模型它并没有强调说，就有没有授权给你嘛。那网络上找的，就是看一下，好，可以的啊。OK。好，请问这样手酸了吗？手酸了就看前面哦。眼睛没有酸，对不对？来，好，那么我们再看一下，你有没有发现我的还有哪里跟你们不一样？有没有一种感觉，我们家上面有英文，你们家上面没英文？有没有注意到？选单列，有发现了吗？这些英文就是外挂程式。也就是说，如果我们使用 3D 的功能不够，其实有人帮他写所谓的外挂程式，就跟你玩游戏一样的哈，要加强功能嘛，让它变得比较方便。所以呢，我就找了不少的外挂程式来用，让功能更强大一点。那这些外挂呢，要怎么办？来，请看一下，你刚刚在这个里面，除了主程式、材质、3D 模型，有没有发现有？plugin 一样的，请你把它复制一下。好，复制好之后，你就在那在你的电脑里面把它解压缩吧，我也把它丢进来。好，好，一样，我也有准备一个资料夹，有没有？资料夹哈，所以你也解压缩一下。OK。那我已经好了，所以我来看一下这个里面的内容。你看这里面有没有又换另外一个副档名 ？SH3P， 对不对 ？P 就是 plugin 嘛，这样可以吧？好，所以各位你是安装的，一样给它抖抖两下，这样可以接受吗？还是一样要点好几个抖抖两下？就是这样子，你就可以把所有的这些外挂都把它怎么样安装起来，这样了解了。事实上，我们所用 3D， 它除了做 3D 模型外，你知道吗？它还可以做什么事情？它还可以做类似像 VR 这样子，就是 3D 的线上的互动。这个呢，我们需要去它官方网站看。啊，你看我从这边我进到它的官方网站。官方网站本身就有中文版，所以各位也没有什么语言上的隔阂的。好，当然你要最新的资讯，像论坛啊什么，还是英文的。那我到这边有一个叫做画廊，就是他的一些范例。好 ，Gary 就是他的线上画廊里面，你可以看到他最近有增加一些模型，好，增加一些模型。那你可以在这边。有没有发现它有个 SH3D， 这就是它的专案档，专案档。但是右手边有没有看到叫 3D Animation， 3D 动画嘛？所以如果你想要看这个，我就按下去，它就会在线上给你直接做互动。那我们使用 3D 做完，也可以这样做互动，甚至你可以带上 Google 不是有那个 Carbon 吗？那个 VR 的那个头盔嘛，它也可以就是类似像这样用。你看有没有我在这边做旋转，那我要靠近一点也可以靠进去，你也可以跑到里面去看，跨里面跨归老的这个啊，这个好像没有分级哦，因为它
上下楼层只是像这样，这样是不是就进去里面看了？所以你是可以有互动的哦。所以这一套软体还蛮好玩的，哦，它能够做的事情蛮多的。好，那这个部分呢，就是属于外挂。所以各位，你安装完成之后，一样把你的使用暂停关掉，再打开一次，你就会发现上面这里多好多。这样 OK？ 好，终于我把它讲完了。这样你的软体就会跟我的免安装版一样比较好用。那用安装版改装之后，最大的好处就是以后它大概差不多可能通常都是半年到一年，或者甚至几个月才会有新版本，所以更新速度没有很快。那我刚刚讲安装版你这样改装之后，最大的好处就是以后它如果有新版本，你就直接升级就好，就这些动作都不用再做一次。但是如果你用的是我的免安装版，它有跳出来说有新版本，那就麻烦你来我的这边再下载一个，这样了解。最主要是藏在这，因为免安装版本没办法直接升级，所以我通常都是把它程式抠出来之后，再把模型库再放进去这样。那当然有可能外挂程式啦会有升级，好，那个我也会再准备就对了，这样。大概了解这两个版本的差别哦。好。